兄弟们啊，这久违大无常终于来了一条啊，才过剩了六斤四两，来了，这个大无常真不小啊，熊河水库，兄弟们来了啊，呵呵，这大中午又来回大鲤鱼，吃的还是小粗球啊，小猪猪，这粗猪给吃了啊，管上皮套的，这鱼大也狠，嘴也大啊，这样拿来看看，来，这要这么瞅小一点，你甭看看米粒啥来。来了，这大鲤着，哎呀，拿不动啊，没有那么大啊，这玩意有二十斤都费劲，你整挺吓人。来，绷住，来，熊河水库啊，这今天中午来个大鲤鱼，看看啊，没有二十斤，没有，带着那个十七八斤，像上回那么大，差不多少啊。喜欢虎库野钓的，没关注米粒关注一下，米粒带你们的虎库野钓啊，好嘞。